大户人家的姑娘去尼姑庵上香，为了烧早晨头一炷香，姑娘前一晚睡在了尼姑庵。老尼姑担心姑娘晚上会害怕，特意安排了一个眉清目秀的年轻尼姑陪宿。可是姑娘无意中发现，这个小尼姑竟然是男扮女装。这个尼姑庵到底什么来头？这个小尼姑为何男扮女装？姑娘又该怎么办呢？第穷少年放生金鱼，善老头托梦送宝。故事发生在唐朝天宝年间，堤口村有一对母子，母亲孙崔氏，儿子叫孙明简。孙明简是个已父子，崔氏嫁过来没多久，丈夫孙强便因病去世了。崔氏含辛茹苦拉扯孩子长大，很不容易。曾经有人给崔氏提过亲，可是崔氏担心继父会对孩子不好，因此一直没有再嫁。转眼间，孙明简长到12岁，他继承了母亲崔氏的善良和勤劳。尽管孤儿寡母的生活很艰难，可是母子俩依然乐观生活，积极向上。有一天，孙明简去河边捕鱼，捉到一只全身金黄色的鱼。他从来没有见过这种鱼，仔细观察过后，他把鱼放到鱼篓里，背着鱼篓去镇上，打算卖个好价钱。孙明简刚走了没多远，忽然听见背后有人说话：“小官人，放了我吧，以后我会感谢您的。”孙明简回头看了看，发现后面并没有人，他以为自己听错了，于是继续赶路。谁知道他刚走了几步，后面又传来同样的声音，可是四周并没有人。孙明简停住了脚步，心想难道是鱼篓里的鱼在说话？孙明简经常捕鱼，然后拿到镇上去卖，帮助母亲减轻生活压力。母亲曾经给他说过这样一句话：“劝君莫害非常物，福祸名终报不虚。”如今孙明简认为这条金黄色的鱼便是非常之物，虽然拿着它去镇上卖可能会换来不少钱，但他还是听了母亲的忠告，返回河边将这条鱼放生了。晚餐时，孙明简把今天捕鱼的经历向母亲说了，母亲听后夸奖了他，说他做得对。孙明简很高兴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孙明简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有一位身穿黄衣的老头领着孙明简走到后院的大柳树下，一阵烟雾起来后，老头消失了。孙明简则被院中的鸡叫声唤醒。次日醒来，孙明简越想越觉得昨晚的梦很奇怪，他拿起锄头走到后院中的大柳树下，开始在树下挖掘起来。挖了一会，挖出来一个黄色的小木盒，外形如同一条鱼。孙明简小心翼翼地擦去木盒上面的土，双手抱着拿回屋中交给母亲。母亲打开一看，发现里面有一块银刻子，知道这是被救的鱼儿来报安了。母子俩很高兴，取出银刻子，又把小木盒珍藏起来，用银刻子购买生活用品。过了几天，孙明简取出小木盒再次把玩，令他惊奇的是，小木盒里竟然又有一块银刻子，这才发现这是个宝贝。金母子仗义出手，敬姑娘留宿上香。几年以后，孙明简家的条件越来越好，不过小木盒也是有脾气的。比如当孙明简不想劳作，只想坐享其成时，小木盒就不会出来迎客子。再比如当孙明简想等着拿迎客子做坏事时，小木盒里也会很久不再出迎客子。因此孙明简虽然有了神奇的小木盒，可是依然勤勤恳恳，心地善良。有一年，堤口村大旱，村民颗粒无收，有几家正准备离家出走讨饭。孙明简和母亲商量以后，主动拿出钱来购买粮食，接济村民，帮助堤口村度过了灾难。村里人都很感激孙明简母子。好在灾荒年很快就过去了，此时的孙明简已经成了年轻的孙员外，既有钱
又受到别人的尊重，心态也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如今即使没有小木盒，孙明俭也能过得很好。再加上孙员外身边逐渐聚集了一些轻浮的小子，孙明俭的行为逐渐放浪起来。母亲崔氏发现了孙明俭的变化，虽然说教过几次，然而孙明俭每次都是当面一套背后一套。这天孙明俭约了几个狐朋狗友一起去镇上逛庙会，镇上人来人往，非常热闹。他们随着人流走，途中经过了尼姑庵，孙明俭看到人群中有一位姑娘，身穿白衣，戴着一顶帽子，帽子前面有白色面纱遮脸，恰好一阵风吹过，吹开了白纱，露出女子俊俏的面庞，明眸皓齿，眉似远山，小口樱桃。孙明俭从未见过如此美丽动人的姑娘，眼睛都看直了，一直盯着姑娘进入尼姑庵。有个叫马小二的朋友看见孙明俭对姑娘有意思，悄悄地对孙明俭说道：“公子，我跟尼姑庵的老尼姑很熟，可以帮您打探姑娘的消息。”孙明俭求之不得，拿出一点碎银子交给马小二，马小二乐开了花，带着孙明俭去找老尼姑了。此时老尼姑刚刚招待完姑娘，在马小二的引荐下，孙明俭到另一间屋拜见老尼姑。老尼姑得知孙明俭的来意后说：“这位姑娘叫月如，是镇上五员外的千金，五员外最近生了一场重病，月如姑娘前来拜访，准备今晚留宿在尼姑庵，明天一早烧头炷香为父亲祈福。月如与我相熟，以前也在这里留宿过。”孙明俭掏出一锭银子递给老尼姑说：“我只想与月如姑娘单独见上一面，这是香火钱，请笑纳。”老尼姑笑眯眯地接过银子，如此这般安排一番，孙明俭连连点头，脸上都是笑意。零三小尼姑夜晚陪宿，俏姑娘机智逃脱。晚上老尼姑和一位年轻的小尼姑一起来找月如姑娘，老尼姑陪月如姑娘念了一会经，小尼姑则在一旁侍候。只不过小尼姑的眼睛经常偷偷地往月如姑娘的身上瞅，老尼姑告诉月如说：“小尼姑是个哑巴，身世可怜，不过人很老实，睡觉时……”老尼姑辞别而去，让小尼姑陪宿。月如姑娘不好拒绝，只好让小尼姑暂时留下。小尼姑很殷勤地伺候月如，后来月如不小心打落小尼姑头上的帽子，这才发现小尼姑原来是个男的，勃然大怒。这个小尼姑正是孙明俭女扮男装。孙明俭见事情败露，急忙跪在月如面前，说自己只是想诉说一下相思之情，别无他意。可是月如根本不相信。月如也是个聪明的姑娘，她唯恐孙明俭要硬来，于是捂住胸口，装作很痛苦的样子，说：“我就病复发，快要撑不住了。”说完躺在地上。孙明俭吓坏了，担心出了人命不好交代，急忙跑出去叫老尼姑。老尼姑跑过来以后，发现月如已经站起来了，只见她杏眼圆睁，对着两人怒目而视，说：“你们合起伙来骗我，欺人太甚，如果硬来，我就碰死在这墙壁上。”说完作势要往墙上撞。老尼姑和孙明俭都没有想到月如的脾气竟然如此刚烈，老尼姑连忙劝说，孙明俭也在一旁求饶，好不容易才让月如暂时消了气。老尼姑这才告诉月如说：“旁边这位就是孙明俭。”月如姑娘颇有些失望地说：“我听说孙公子是仗义疏财的好人，没想到也会用这种卑劣的手段。”孙明俭羞臊得满面通红，老尼姑在一旁打圆场。孙明俭道歉以后退出房间，过了一会老尼姑也退了出来，只留下月如姑娘一个人。孙明俭十分后悔，可天下没有卖后悔药的，
如今该怎么弥补呢？忽然他想起来，月如是因为父亲五员外有病才过来烧香，如果自己能治好五员外的病，月如会不会原谅自己呢？于是他向曾经为五员外治病的郎中打听五员外的病情，方才得知，如果想要治好五员外的病，需要上千年的金鱼木当药引子才能治好。孙明简也是第一次听说这种木头，他想来想去，想到了自家的那个宝贝木盒，于是拿过来让郎中看。郎中看后很是惊讶，他只是见书上写过，没想到如今见识到真东西了。为了给五员外治病，孙明简用斧子劈碎了木盒，最终治好了五员外的病。得知孙明简的行为后，月如选择了原谅他，可是孙明简并没有以此为理由让月如嫁给自己，这让月如更加佩服，他主动嫁给了孙明简，并且劝说孙明简远离那些狐朋狗友。从那以后，孙明简重新摆正了心态，依靠自己的勤劳和智慧，让家里过得越来越好。善恶相形，福祸自现，勤劳和善良会让一个人走得更远。孙明简虽然得了一个宝贝木盒，好在他还能守住本心，没有忘记善良本色，尤其是在相亲遇到困难时，他慷慨解囊，扶危济困，赢得尊重。人们在美色面前，他还是没有能把持自己，差点犯了错误，好在他迷途知返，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并且不惜回宝证明自己的清白，最终赢得月如的芳心，成就了一段美好的姻缘。